走了没有？走。昨天半夜我也不知道几点，下了好大的雨，所以早上我都不用给我妈的菜浇水了。今天胖子又是休息，礼拜五休息啊。人家全部去了他的去，我们没去。我们没去，因为怕晚上睡不好，小孩子也不愿意去。只有一个人怕晚上睡不好。然后也很远啊，3个半小时啊，太远了。你记不记得一眼有一次很小很小的时候，我们也去了一个地方，也要开3个小时。对，一眼很小的时候，但是我们没住成，因为那个条件太差了。然后就当天晚上到，然后就马上返回了，那个住不了人。住不了人。胖子说今天不上班，带我们去吃好吃的。对，早餐都没吃，知道吗？早午餐一起吃。刚刚起床还吃什么早餐？我8点多就睁开眼睛了，就躺在床上不想动。昨天晚上我做甜酒做到12点多，太累了。其实我们明天也可以自己搞个烧烤，对吧？可以啊，搞起。去年那个加州之旅已经过了一年了，真的一年了，怀念啊。好像是20号出发的嘛。我前两天收到邮件说机票才225啊，一个人。Yeah, let's go。机票250没问题。不用250的，225就可以搞定。225。你看我们一家，1000块不用。但是又你怎么算呢？1000块不用。哦，有1200。还要酒店，还要租车，这个酒店的价钱才高，你知道吗？租车还好，租车1000块左右。要不然就20，要不然饱死。很久没吃。哪里很久没吃？一两个月就很久了。很久没有过来吃。走了，今天吃个饱哈。Yay, I'm an adult. Yes. 这么早来，你看，包场了吧？没有，有人了。有人了。走吧，走吧。嗯，好的。好的，谢谢。来，你点餐吧。餐都还没上。太早来了，只有沙拉、虾、水果。一早就吃蛋糕，嗯？他们有感冒了没？咋这么早就回来？Excuse me, guys. Don't let me cheese one time. Not yours. There's barely any. Thank you. 这个锅挺漂亮的。I need chopsticks. No. 你拿个碟子。没。Mango General. 帮我细佬嘛，拎开杯水。You're now calling. Ben. 即场食就好食噶，拎翻佢。哇，全部都是我的。这 chicken wing， 必点啊 ，chicken wing， 唔系食紧啲咩嘅，装正佢。陈婆啦，哦，嗯，要食咩啊？饱了没有啊 ？Little bit, but I can go. 娜娜，你这身衣服就是上次排队排了2个小时买的，我看一下。This is not worth 2 hours. I'm really. Wasted 2 hours of your life. 又嚟啦！我手举唔系啊。你不呢个？我食咗2只。One more.
水果不够，我连 ice cream 都吃不下了，太饱了。110，走路去对面的大桶啊，消消食，吃太饱了。Mike, can you buy the hair thing for me? 整箱啦，10元好抵啊！哎呀，吃了等下糖尿病啊！10块钱一箱，挺值的，但是太多了。这个是猴头菇啊。娜娜很喜欢逛这里的美妆部，刚刚才被人家说了不要玩车。好一点，买完了，买完走撤。买了一些喝的，买了一些菜水果，谢谢。46。新鲜玉米啊，真的是新鲜的。买那一点算了，买了3块就6条，5块就13。对、yeah. okay. 哇，那个 too much。 有一些他们应该是自己种的桃、葱，还有青瓜、蒜。哎，这个2块钱要不要买一个？意大利节瓜，剑兰花是5分钱一只，然后5块钱就12只。今天不买花了。哇，番茄很熟啊，这番茄肯定很甜。小西瓜，真的很喜。给钱啦、啊！我净系俾咗个咩咋哥，你哥等阵啊嘛。哦。小朋友小小就出来干活了。今天是男士出来干活。这一片是菊花，种菊花的。这里是瓜，哦，南瓜，南瓜还没熟。那一片就是玉米，玉米地。你看这里到处都是玉米地。我说这里的人都很讲诚信啊，都不会自己随处摘玉米。这苹果园好多苹果，风光无限。乔乐烟，你也回来了。肚子饿了吗？饿。好。你的朋友送你回来的。啊。有没 thank you 啊？啊。晚上我们就打算一人吃一碗米粉算了，今天白天吃的挺饱的。吃啦，怎么样味道？自己加了胡椒粉。嗯，我觉得不够辣。辣的这个小伙子吃不了。这个是黑椒骨头汤，是有点辣的。你看这个卡罗，又在吃冰了。今天训练的怎么样？ Very tiring. If you eat my food, I'll give you 50k. No. Oh yeah. 你就2条面，你还吃不完呢、啊？ It makes me happy. 那你别吃了。Oh, okay. 哎呦，你看现在9点还没到，天就黑了。I know. You know. 夏天也快结束了。